等一下，野猫发现了，有那个动画样子。看召唤王牌会不会换英文？开一个那个玩家视角，看起来比较帅，很好，一开始就抽到了，我就可以慢慢抽。那召唤领主的话，我可以召唤火神，我没关系，我相信我的火神，这样一个 combo， 丢这只。他直接上机召唤。啊，攻击力比较高。还好我有太多。那还是输他。这个。没办法，多一个 combo。这次出来的时候还可以付2000把这只给拉上。有哎、欸，还真的有。其实这只不是那个原创剧组，还出现过了。我不知道是在哪，哇，结果打不过，好烂哦！我不认识这个，哎呀，就这样。吸血鬼感觉不如玩真龙眼肌肉。因为。我也不知道，但是逼大家买这一包嘛，这包半年前的包，最长寿的白酒。但是大家都是玩真龙眼不死龙，就是我右上角那一只，这个只是同一包的伊瓦卡而已。它好像有出现过在动画原创剧情，南亚的时候，海马打南亚的时候。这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会做那动画。照理说是王牌啊，海马就青眼白龙跟旧吉龙了。啊，我也没想到吸血鬼有。拆包的时候发现的、啊，还有个什么弗拉迪米尔，然后罗德，这个就是吸血鬼领主。就感觉吸血鬼不好玩，很难玩，打点又不高，2000而已。这也没人在玩，真的有点烂。我只是要试一下动画而已，看他是不是真的有动画。